番茄跟黄瓜，我确实是撒了那么一点点点点的小谎。但是那粥我是真心实意做的。当然你也知道，现在生意难做，日子更难过。我也是被迫的。我知道。知道你还让我宰你啊？因为是你。不过，要让本官知道你对别人也这样，小心本官封了你的画舫。头大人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保证痛改前非。